你什么时候来的？你撵茶的时候我就来过。那你都看见了？看到什么？我用舞姿撵茶，他们也议论我，原来曾在越级。盼儿，你别这么叫我，你也别过来。我上次跟你说，让你想清楚，到底要以什么样的心态来面对我，否则就别来。你想清楚了吗？我来就是想告诉你，我想得很清楚。我发现我真的喜欢上你了，我想娶你，我想跟你成亲，我想跟你白头到老。你是疯了吗？你没有看见我在里面跳舞的样子吗？你还记不记得我在周婶面前曾经浓妆艳抹、媚意勾引过？你知道吗？除了你熟悉的我，那一面也是我。你是朝廷命官，而我做过乐妓。而且你知道吗？今天一过，只怕是全东京的人都知道了。那又怎么样？是我要娶你，不是他们娶你。可是，没有什么可是。在情爱这一块，我可能很迟钝，可能不会说什么甜言蜜语，但是我跟你一样，一旦我选定的东西，我不会后悔。什么良贱之别啊，什么身份地位，对于我这种天天在刀口上舔血的人来说，真的无所谓。你刚才也说了，茶无论是身在钱塘山涧，还是身在豫园，只要茶汤凝香悠远，便自然会有赏味之人。我顾千帆就想做那个人。病梅尚未备齐，暂且以此为例。你愿意吗？放我下来！你放我下来！放我下来！除非你叫我的名字。顾千帆，放我下来！嗯。帆，千帆，放我下来！
早，三娘子。走，一会儿来喝茶。好嘞。三娘子，早啊。早。真凉快，多谢三娘。怎么是你？你怎么来了？一回生二回熟嘛。银章，你还真是有意思啊！一会儿是后堂犹如谪仙人的琵琶圣手，一会儿却又帮着人送人倒茶，一如常人。可就是有一点不好，为什么每一次见我都跟耗子见着猫似的？上回帮你姐姐的忙，你还知道邀请我来听琴，可是上次帮你通报敌情之后，你就再也不理我了。你还真是个狠心的小娘子啊！你离我远一点，我不习惯跟别人这么接近。你怎么力气这么大？我的琵琶有16斤重，我天天抱着它，当然不会手无缚鸡之力。你一而再的接近我。你到底想要干什么？你猜。我嫁过人，你这么对我，无非就是看中我的颜色，又觉得我是个初来东京的官妓，可以随意轻薄。可昨天胖二姐的话彻底点醒了我，就算我身在越级，但可自尊自立。绝不是一只可随意逗弄的小猫小狗。沈著作，我不是什么不问世事的小娘子，我嫁过人，还和离过。我的前夫被我亲手送进大牢。沈著作，您出身名门，我奉劝您一句，您最好别和我这种声名狼藉的女子搅和在一起，否则恐怕会有损您的官声。宋娘子，你是在担心我吗？可惜啊，你的事情我早就全都知道了。华亭县的那个案子，那真的是轰动，刺配3000里。宋娘子，你还不承认狠心吗？你都全知道了？自然是全都知道了。遇事胆小怯懦，遇擒则沉稳有度。为我如洪水猛兽，对前夫却狠心绝情。宋娘子，你到底有几面？小心！对不住，刚才是沈某梦郎了，原本只是开个玩笑，没想到吓着小娘子了。究竟想要干嘛？沈某只是想多了解一些宋娘子。你刚才说我看中的是你的颜色，你错了。沈氏3朝世家，我见过的娇娃妖姬何止100人。我的确对宋娘子有意，但却与色相并无关联。如果说最起初吸引我的，就是你那首出神入化的琵琶技艺。但在我了解你的过去之后，我却是由怜生爱，由敬生重啊。娘，那赵娘子真的是贱籍从良？是啊，我都查了好几天了。向丽说是她亲口承认的，那还要假？我说这欧阳旭，他怎么突然犯糊涂了呢？啊，哈，好好的青云路不走，
硬是选了个管道室的官儿，躲出了京城。原来啊，他是怕事情败露，逃出去了。那他要真和欧阳贵人定过亲，未来夫君悔婚攀了高枝儿，那也怪可怜的。呸！他可怜，切，可怜的是我们家小姐。要不就把这事儿告诉小姐？哎，不行。可小姐总有一天会知道的呀。她要是不在了，小姐就永远不知道这回子事儿。你要干嘛？宋娘子，贵为江南琵琶第一，才貌双全，却被宵小所骗，受尽折磨，想必心中更加是煎熬至极吧。所以你才会自认为声名狼藉。但是宋娘子，有道是勿笑主，曲如人。你的琵琶曲中，既是一派光风霁月，又何必在意那灵台之上的些许尘泥呢？你真不嫌我脏，不嫌我低贱？不嫌弃。我只觉得，你虽弱质纤纤，但是却忍辱负仇，是为志。远赴京城，和姐妹们开创一片事业，是为勇。沈某也是个人呐，面对如此智勇双全、百貌千态的小娘子，怎会不心动呢？宋娘子或许听说过吧？莽撞少年不知该如何面对自己心仪的小娘子时，多半会去戏弄她，欺负她。以前呀，我总以为这些只不过是戏文里乱编的桥段，可如今没想到，我也犯下同样的毛病。我真是……宋娘子，你就看在沈某一片诚心悔过的份上，别再生我气了，饶过我这一回，好吗？你别这样，我不怪你就是了。真的？既然如此，那尹章是否愿意让沈某做一回你灵台上的浮尘，替你抹去旧时的尘埃呢？不能。尹章，三阳姐，我在楼上打扫呢。要我上去帮你吗？啊，你不用上来，我自己能行。快走！你不是喜欢我弹琵琶吗？你赶紧走，我下回弹给你听。一言为定，但是不能在这里。顺天门外的金明池，你应该还没有去过吧？那里是皇家的园林，每年只有数月对民众开放。眼看呀，就要到闭园之时了。3日之后，我在池边相候。我要你只弹给我一个人听。我看你啊，总带这根钗子。怕你反悔，留个凭据。走了。深补水，细毛孔，焕透亮，麦吉丽精粹平衡水，邀您继续观看《梦华录》。加倍艾特羊奶粉，
突破10大喂养效果，给宝宝更好的营养。加倍艾特，邀您精彩继续。闪开！闪开！闪开！躲开！闪开！您这脚才刚好要找那姓赵的晦气，咱也不用急着意识，能不急吗？好好为了他，到现在还不肯理我呢。不好好治那个赵盼儿，被俺的心里憋得慌。别以为不知道，昨天你还替何四求情，一个个卖主求人，老子就不收拾完大，再来收拾你们。哎，赶紧到反正面去报个信儿，就说有人找他们麻烦，不想死就赶紧走，快！小孩跑这么快，你也打架去啊？快跑啊！要打架了，大家都快跑啊！原来向你们麻烦了，快跑啊！要打架了，大家都快跑啊！这儿。对面什么人？正面竟然请了护院的，衙内，他们是请了护院，不要怕。干嘛呢？这么吵！不，两拨人要打架呢。那把门关上。嗯，关上了。这是马行街，南来北往的商客难免脾气大点，不管他。当打的放下来呀！杨丽受伤了！轻点！活该！有本事别再去找赵盼儿的茬儿啊！我上回明明已经给你讲过了，我现在跟他们搭着伙，这7日后的教坊大演，我还指望着宋允章给我弹琵琶衬曲呢。你要是真砸了这半遮面，我跟你没完！谁说要砸他的店了？那老子是茶叶行的行头，那他开茶坊也不上门给我上点礼来，那我去上门教他点规矩也不行啊？现在是挺规矩的。查出来了吗？那帮杂碎到底是哪路货色呀？没查出来。不过，咱们的人从对面领头的身上撕下了一块衣裳，居然是棉布。您瞧，这棉布可贵着呢，我也只见过两广的客商穿过，寻常户院可穿不起。难道赵盼儿背后有人？说不定是尹章去找的教坊使啊。那要真和官员有关，官员，那咱惹不起。赶明儿我再去找赵盼儿问问。你呀，就真的不要再去找他们的茬儿了，每一回都比上一回更狼狈，何苦呢？客官请。哎，把你们家最好的果子和茶饮都上来。好。咱们又不是第一次一起上酒楼，怎么今日感觉那么别扭？此一时彼一时嘛。
你笑什么笑？哼！我一猜他家的影子就没有你调的好喝。哎，也是奇了怪了。你说昨天啊，你眉毛不是眉毛，眼睛不是眼睛，那么着急要把我赶出半遮面，怎么今日就变得这么温柔了？昨天是被你突然那么一说吓着了吗？后来我回去一想，既然你都想清楚了，愿意跟我好，那我有什么在乎的？而且你长得好看呀，我也不会太吃亏。不好吃，长得好看呢。当然了，陌上谁家年少足风流，妾你将身价与，一生休，纵杯无情气。行了，行，别念了。我可不是欧阳学弟儿啊！我答应你，我会一生都守着你，爱着你，永远都不会让你背弃蒙羞的。嗯。对了，上次于中权的事情你查的怎么样了？还有萧青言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啊，不方便讲是吧？不是，我只是在想，应该怎么跟你说。萧相公呢，他是我长辈的故交，但是他在朝野上的名声一直都是很不好，所以我跟他很少来往。上次也是因为朕青天的事情，把我逼得有些走投无路了，不得已我才求助于他。原来如此。那于中权怎么会和他扯上关系？这个萧相公救过我几次，就引来了他儿子萧卫的妒忌。于中权知道了这件事情以后，就想用萧卫这事来对付于我。但是你放心，这些事情我全部都已经处置好了。于中权已经死了，那个萧卫我已经重重的惩治。如果他日后还敢对你不利，我第一个就会去找萧青言算账。你相信我吗？我跟萧青言真的不可能是一路人。我当然知道，只是我在想，你上次下手那么重，会不会得罪了萧相公？毕竟他救过你，也算间接的救过我。你要再为了他儿子的事儿找他麻烦，总归是有些忘恩负义。既然不是一路人，那就躲得越远越好，既不去招惹他，也不去亲近他。你觉得呢？好啊。上次的事情让你为我受了那么大委屈，对不起。没什么，反正又没真的受什么伤。而且我也想好了，和你在一起，这种事情少不了。盼儿，今日你为我受的每一份委屈，我都会记在心里。日后，我会用双倍的开心来还给你。尝尝吧。梅子姜啊，我不行啊！我一喝姜水，我全身发痒啊。这个锦荔枝也是，这锦荔枝那么苦，能当果子呀？这个也不行，那个也不行，跟个小孩似的。要不然我给你找个摩诃乐玩。刚才那个女的是谁？应该是他的相好，一个叫半遮面的茶坊的女掌柜。跟个商女混在一起，这个顾千帆，真是不知所谓。哎，杨奶，您看小的没骗您吧？这顾指挥和相公真的一点也不像。不对，我总觉得似曾相识。我父亲也从不奉家。我娘逼我吃东西的时候，我也是先喝口水，才闭眼强咽。难道他真的是啊？我三弟也长得不像爹，
都和我娘一个模子。他看起来比我大几岁。那人真是我爹的下官，不敢胡言。如果是真的，那他就是长子。难怪相公会。我记得父亲把以前的贴身丫鬟一家放了粮，那丫鬟虽然死了，他儿子一家还住在姑子门外。你现在就去找他，用刀也好，用绳子也好，务必问清楚，我爹和我娘成婚以前，到底和哪些女人有过来往。是。小顾，小顾，我跟里面的人打个招呼，你到外面等我一下。此处闲杂人等众多，还请司公爷务必震慑。某家偶尔也要出来松散松散嘛。小顾好艳福啊！上回于忠全抓走威胁你的，该不会就是他吧？此女子和陈莲是旧相识，之前被于忠全误捕过，在下与她并不认识。那这个女子是谁呀？你跟着我也好几年了，我还是头一回见你跟女人在一起了。她如今是我安排在坊间的探查消息之人。你安排她？我怎么瞧见刚才她全在安排你呢？出双入对，把臂同桌，这可不简单啊！哼，司公好眼力。确实，我跟此女子有几分真情。不过，还请司公不要打逢场作戏，当作是情根深重，这样我会很不高兴。好，还是小姑你想得明白呀。像这种昌家从良之女，当个外室也就罢了，真要娶回家去，可不就跟那位欧阳探花一样自断青云路了吗？以你小姑这样的人才，配得上更好的名门贵女。某家以后也会帮你多留意的。那就有劳司公了。怎么了？我们能不能开诚布公谈一次？他是谁？一个朋友，要不我跟他叙叙旧，你先回去。大哥，这位就是嫂子。不是，不是，你先去桥头那边等我。大哥，何必如此见外？当不得萧衙内如此称呼。我姓顾。我已经查到。父亲在年轻时曾经有过一段婚姻，夫人也是姓顾。天下同名之人、同姓之人，何止千万？可父亲悉心照顾的，
只有你一个。我外祖父是吉昌伯，萧家的嫡长子，永远只能是我。你若是识相，以后就滚得远。啊！我看不识相的人是你。连你父亲都不敢威胁我们皇城司，何况是那个什么齐昌伯？我再说一遍，我姓顾，跟你们萧家没有任何关系，更不会惦记什么嫡长子之位。安心做你的萧府衙内，离我和我的人都远一点，要不然我下一次再寄给萧青言的，就不只是陆退那么简单。前排，前排，齐师叔，你怎么跟萧家的大儿子动起手来了？他之前指使那个于中权对小智不利，我只是顺便警告一下他而已。真是少年心态啊！要对付他们，何须在大街上面动手呢？萧青言就要回京任相了，他那几个儿子都不是什么好东西，以后世事凌人的事少不了。你只要多多注意，等他们真正犯了什么大事以后，将他们直接捕进皇城司，除之后快。这才是真正的动了萧青言的根本啊！怎么？你不愿意？啊，不是，小智只不过在想该如何做。那便好，来坐吧。啊，对了，前日送到您府上的雷静的罪证，那可都是于中权最亲信的手下之人的。上一回江南一案，你说还不到时候对付他，如今有了这些，应该没问题了吧？简凡啊，你近来怎么如此不沉稳啊？我让你多找萧青言的麻烦，可你却只想着抓住雷静不放。你搜集的那些证据，的确能让雷静伏法，可是说到底，他不过是一个小人物而已。我们清流真正的大敌是萧青言。是。雷静的事我会处理，左右不过是几个月的事情而已。我知道你想尽快的除掉雷静，是因为你想早日升上五品正室，为你姑母请封诰命。可是朝廷错综复杂，我得跟其他的清流商议妥当了，才能行动啊。小师没有要催促您的意思。我当初让你去皇城司，并不仅仅是为了除掉雷静，而是想让你借助皇城司的力量，相助清流，匡正朝纲。前辈，你可不能本末倒置啊，明白吗？小智明白。二位要的红火饮。老板，结账。哎，好。这得怎么样啊才够？生意不景气啊！是的。客气了。张总是去查口吧？哎呦，是，行，老板，行家呀啊！
你怎么了？中午出去那会儿还高高兴兴的，这一回来就这样了，是不是和顾千帆又吵架了？别提他。赵娘子，哎，袁腾田来了。袁先生，赵娘子啊，你看看这几个字如何呀？果真是金钩铁画，能得先生赐墨，半遮面，蓬荜生辉。哎呦，赶紧让人去雕版去。张娘子，你这笔生意做得划算了。袁先生的字是字字千金呐，啊，你把它印出来做包裹的果纸，那好家伙，附庸风雅的人还不得盯着卖呀？被您看出来了，袁屯田的字儿虽好，我的画也不差呀。哦，那是自然呐。哎，赵娘子啊，我早先呢就想问你，这年纪轻轻的，是从哪里搜集到这么多的名词名画呢？家父原来也颇有此好，我在江南的时候收集了一些，这些都是旧藏。哎呦，大哥，你怎么了？大哥，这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我怎么知道？我大哥他明明好好的，来了你们这儿，喝了这个红光饮，就变成这样了。大哥，怎么回事啊？有毒！你们这果子饮里有毒，有毒！红光饮是我调的，怎么可能有毒？还想耍赖？你大哥应该有什么救急。你们看，这不是毒，是什么？是什么？这不是毒，这是什么？这不是毒，这是什么？这不是毒，这是什么？会不会是我们买的红果被熏了硫磺？这硫磺遇到银子也是会变黑的。快走！这茶帮里毒死人了呀！走啊！大哥，你怎么样了，大哥？说，好好说，你为什么要害我大哥？你赔我大哥的性命！二位大叔，你们谁能帮我去报个官？行吗？帮我去报个官。别去，对不起，我们肯定不是有心的，这里面肯定有什么蹊跷。我有钱，我先赔给你50贯、100贯都行。我不要你的钱，我要你把命赔给我大哥。二位好心的大叔，我求求你们，我求求你们帮我去报个官，把这些杀人凶手抓进大牢里。我求求你们，这个，帮帮我，帮帮我！你这臭人，你想演是演不住了，我们只能报官了。哎呀，就别愣着了，查查哪儿出了纰漏，待会儿官差来了，好有个分辨呐。你想想，会不会不小心混进耗子药了？不能报官，报了官就都完了。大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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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醒一醒！你又拿红果饮干嘛？帮我制住他。哦，走。他这活不什么呀？去！今天一定要给我一个说法。反正都得赔命。认。哎，你干什么？干嘛？张嘴！既然有毒，那大家就一起死。反正杀一个也是杀，杀2个我还赚1个。三娘引章，关门。哎，这怎么还关门？干嘛呀？这是啊！死人的眼睛是不会动的，让我看他死透了没。往哪跑？哟，
还诈尸了？这是假的呀！这不是诚心讹人钱吗？自己大哥死了，一不试探鼻息，二不把脉，三也不急着请大夫，赔钱也不行，非要抓我去报官赔命。说吧，谁让你们这么干？说。东东，你在说什么？我刚醒，刚才我就是喝你们家的影子就吐血了，别以为我好人。那你再喝点，那你再多吐点，给他喝。我刚才在里面加了一味蛇草花，死不死人是不知道，但是和红果饮混在一起就是哑药。半个时辰之内如果没有解药的话，你们这一辈子都别想再说话了。解药在我手上只有一份，你们两个谁先说就给谁，不然我就扔到汴河里。解药在我手上只有一份，你们两个谁先说就给谁，不然我就扔到汴河里。一。二。三。我说，我欠了别人的钱，那你逼我还钱，我没钱还，他就让我来这儿捣乱。你骗我！你跟我说是他们打断了你妹子的腿，到底是谁指使你们的？是姓高还是姓肖啊？指使他的人是码头的八爷，但是给八爷钱的是个女的，40来岁，应该是个富贵人家的陪房妈妈。等等，你怎么就能确定那个女人是富贵人家的陪房妈妈？我见过她的脚，她的脚又肥又宽，鞋子的布料不好，花色老气，一般主子家是不会穿这样的鞋。还有很大的马车可以坐，还可以支使人，所以她不是陪房，就是养娘。挺机灵的呀，会写字吗？会写。把今天发生的事情从头到尾写下来，按上指印。来，到这边写。官差到了吗？快写。二位啊，今天你们也都看到了，半遮面是被冤枉的。是。如果之后再有人说造谣咱们的食物里面有毒，还请二位老人家多帮咱们说说话，感激不尽。客气啊，那是自然，那是自然。是啊。哎，我们俩刚才没看明白，你不是给他们喂了哑药了吗？不过是冰片加了点水，一开始有点拉嗓子。看看他们俩多能说，现在。哎呦，这真是临危不乱，智计百出的赵娘子啊！看你们两个年纪不大，就不跟你们计较了。你们快走吧，趁官兵来了之前。哎，是。等等。女孩手上不能留疤，去买点金疮药。哎呦，哎呦，谁办官呢？各位，怎么回事？哎，没事了，没事了。都是误会。先生，没事了。您既然来了，那就进来喝杯茶吧。不用了，没事我们就走了。啊，辛苦了各位啊，辛苦了各位。三娘子啊，没什么事儿，我们也告辞了。多谢先生。告辞。赵娘子，告辞。
是高慧的乳娘江氏做的。她之前一直在门口，准备看你笑话的，后来发现苗头不对，就赶紧跑了。果然是高家。我早就说过，他们一定会针对你。高慧行事狠辣，她乳娘也没少仗着她作威作福。我不是让你去周朝桥头等我吗？怎么你又回茶坊了？你是不是嫌我在路上耽搁了？我在路上遇到了一个长辈。你说过要真心待我的，对不对？自然是。那你可不可以告诉我，刚才拦你的那个人是谁呀？他是萧青言的儿子萧卫。你居然拿萧卫来搪塞我！如果你是真心待我，如果他真的是萧卫，他害过我也害过你，你肯定恨他入骨。可是你看他的眼神，还有他跟你说话的语气，显然不是仇敌。我做生意这么多年，不会连这个都看不出来。不是，妈，你在说什么？他真的是萧卫。哎，你听我解释啊。我其实一点都不关心他是谁，我只关心你对我的真到底有几分。如果你对我说我愿意娶你只是逢场作戏的话，我一点都不想奉陪。我还有事要忙，先走了。高家的事不用你管。干嘛？是雷司公让我找你回衙的，说有急事儿。还有萧相公派人过来传话，说他不日就要进京，想请您去他别庄小婿。你搜集的那些证据，的确能让雷京伏法。可是说到底，他不过是一个小人物而已。我们清流真正的大敌是萧青言。你怎么了？是不是官差那边出什么问题了？我在琢磨，谁是陷害我们的幕后主使。我看那个人躺在那里，我差点真以为咱们家红锅引出了问题。唐二姐，你是怎么发现不对劲的？原来在钱塘的时候我就被人讹过呀。那你猜出来谁是幕后主使了吗？高家。高家。居然能想出这样的毒计，那要不要赶紧告诉顾副使？不用。什么不用啊？你又想自己一个人扛啊？那可是高家。射人先射马，擒贼先擒王。与其这样等他们一个虾兵一个蟹将的来找我们麻烦，不如直接对上正主。今天是16，对吧？你们看着店，我出去一下。你要去找高慧，那可不行。他万一派人对你怎么样，那该怎么办呀？我心里有数。听说贵店最近正在重金求购一幅南唐名家徐熙的画作，我这正好有一幅。好，我看看。姑娘稍等。官人，
银吩咐要找的徐熙的画作有信儿了，有个小娘子过来卖她的鹤竹图。看看。卖家就在楼下，您要不要鉴赏一件？转。你这个徐熙的鹤竹图打算卖多少钱呢？1文不要。妾身之所以斗胆献画，是因为想在高观察面前稍作陈情。钱塘赵盼儿曾与欧阳旭有过婚姻之约，在此能得见高观察的尊容，不胜荣幸。你跟欧阳旭有过婚约？正是。3年前，他落地流落钱塘，是妾身在湖中救的他，供他读书深造，上京重考。他也曾许诺妾身凤冠霞帔，可是如今他功成名就，却将妾身秋缮建捐，而他本人却做了高府的东床快婿。那你怎么找到这儿来了？自从妾身知道欧阳旭离京的那一刻起，妾身便觉得会与您有一面之缘，于是早就做了准备。妾身以为，您虽是勋妻之孙，但既然想招欧阳旭为婿，多半也雅好诗书。于是妾身便四处打听，得知您每逢巡六，便要到这儿来买书看画，还吩咐过这儿的掌柜，替您找寻南唐徐熙的画作。而妾身之前在江南做小生意，正好也收藏了一些名家画作，于是便用其中的2幅，跟一位藏家换来了这幅鹤竹图，才有了能拜见您的敲门砖。你胆子不小。妾身行事，无一有违律法，无一不可对人言，所以无所畏惧。倒是高观察，怕是已经麻烦不小。欧阳旭有负于你，与我何干呐？这种见利忘义之徒，和我高家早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。你想告他也好，闹也罢，你自便吧。若高家已与欧阳旭无婚约，何以令爱的乳母还要下毒手害我？因计生恨，讹诈构陷，交通官衙，想毁我名誉，卷我入官非。高观察，这就是高府上的家风吗？你到底想说什么？妾身在马行街开了一间茶坊，今日呢有人闹事儿，被我查出来之后，写了一份窃结书。窃结书上面幕后的女主使就是贵府上的乳母江氏。一无人证，二无凭据，就凭着捕风捉影的窃结书，就诬陷我高氏？我一无对外宣扬，二无诬陷勒索，何谈陷害？此事是真是假，您一查便知。我赵盼儿对天发誓，自从识破了欧阳旭的真面目，便与他已无瓜葛。此番前来呢，也并非有与贵府作对的意思，只是想给您提个醒。您的掌上明珠，
是大家闺秀没错，可是万一下人不懂事儿，自作主张呢？您是朝廷命官，清誉二字，在您心里重如泰山吧？你在威胁我？妾身不敢。妾身之所以斗胆前来，为的就是想请您约束一下下人，高抬贵手，放我们一条生路。哦，我忘了告诉您，这份切结书是抄本，正本在开封府衙外我姐姐那儿。若是2个时辰之内我没有平安回去，她就会地状鸣冤。你用哪2幅画换的这幅《鹤竹图》呢？黄居彩的《锦鸠图》，还有关同的《山西图》。啊，你说你是做小生意的，怎么会有这些名家画作呢？汪伦一介村人，犹能慕李太白之诗作，妾身虽是祸骨，自然也能有丹青之好。丹青之好，你长得不错啊，说话言行颇有些道理。这欧阳旭是犯了哪门子糊涂了，居然弃你而去？因为妾身曾属贱籍，妾身深知自己的身份与府上的女公子有着萧壤之别。即便曾经为欧阳旭的翻脸无情而愤恨，可是如今早已化作流水。高观察啊，妾身已与欧阳旭恩断义绝，如今我们姐妹几个在东京，只是想一起安安静静的做个小生意，除此之外，别无他图。那日问过欧阳旭，可有婚约？他回答无有。像我们高家，那绝对不会做巧取豪夺之事。更何况，你这样一个弱女子呢？那多谢高观察，告辞。你等等。欧阳旭对你翻脸无情，他可曾为难过你？他买通乡吏，诬我勒索，想赶我出京。但是你还是留下来了，还开了一个茶馆，你就不怕他日后再找你麻烦？也不是没有这个担心。既然担心，你何不入我府中呢？你放心，我向你保证，欧阳旭再也回不到东京了，以后再也没有人敢为难你了。像你这样聪慧的女子，怎么能在外边抛头露面呢？反茶为生，值得金屋藏者。高观察此言差矣啊！你是何人？竟敢在此偷听？黄承思，高观察，请放心，我刚才只是在那边等候，并没有听到您的任何秘密。只不过，卓金乃是一介无知妇孺，聪慧2字恐怕是担不起吧。卓金，你刚刚与欧阳旭恩断义绝，这么快就搭上了另一个？比不上高观察绑下卓旭来的速度快。在下黄承思副使顾千帆。你就是顾千帆呐？正是。小娘子好福气呀！多谢高观察。
如果日后有用得着在下的地方，吩咐一声便是。哎呀，公子客气了啊！大喜之日，我还要讨杯喜酒呢。哈哈哈，荣幸之至。少娘子，欧阳旭此生定不可回京城了。这份新婚贺意，你可满意啊？我家官人满意，我自然就满意。告辞。哎，那画我收了。深补水，细毛孔，焕透亮。麦吉利精粹平衡水，邀您继续观看《梦华录》。加倍艾特羊奶粉突破10大喂养效果，给宝宝更好的营养。加倍艾特，邀您精彩继续。两位慢走。来，搞下马车。哎呀，刚才还一口一个官人叫着，现在转眼就不认人了。你这个便宜占的倒是。你怎么了？我说错了吗？还跟我撂狠话，说以后都不要我管。要不是我今天多个心眼跟着你过来啊，搞不好你现在已经成了那个欧阳旭的便宜丈母娘了。我只是一时失察。卓氏先生他们说，姓高的为人正直，谁知道呢？对我们皇城司的人来说，一时失察很可能造成的结果就是死。你也不想想看，一个一听到自己女婿做了公关官，马上就退婚的老匹夫，他能正直到哪儿去啊？赵盼儿，你不要每次一跟我闹别扭就做一些让我提心吊胆的事儿，好不好？今天万一那个老匹夫起的不是色心，而是杀心呢？他叫人把你绑起来丢到汴河里去呢？你有没有想过，你做了水鬼，我以后怎么办啊？顾兆氏，你瞎胡说什么啊？我说顾兆氏啊，我有说错吗？我说要娶你，你也答应过，你自然就是顾兆氏。我不会给你做妾。如果我要纳妾，我需要用娶这个字吗？我的意思是三书六礼，明媒正娶，我要让你当我的正头娘子。一开始我还不明白你为什么生气，经过陈莲的提醒，我大概是了解了。你是不是在茶楼的时候听到我跟那个男人说话了？是，我听到你说跟我只是逢场作戏，还感谢他们给你安排的名门婚事。你知道他是谁吗？他是雷静，是我的顶头上司，是一个收了郑青田20万贯想要我命的皇城司使。我能跟他说什么真话？还说什么宗北气不能休？现在只不过遇到一点点风吹草动，你马上就开始怀疑我。你的胆子根本就没有你想的那么大。是，我知道你被一个男人伤过，你现在很难交付真心给别人，所以一有什么委屈，你从来都不敢光明正大的说，只能拐弯抹角的自己生闷气。归根结底，你就是不想别人瞧不起你。所以你拼了命的要嫁给进士当进士娘子，你拼了命的要在东京根深立错。但是你知不知道，赵盼儿，其实没有人瞧不起你，最瞧不起你的人就是你自己。顾千帆，怎么？我说错了？恼羞成怒了是吗？是，我是自卑。我是不相信你，那是因为我想要的，不是嘴上说的一时情浓，是一生一世。你求婚许诺的时候，我是挺开心的，可是你清醒过来一想，一个皇城司的副使，怎么会娶一个贱气从良的？后悔吗？
是不是我现在跟你说什么，你都不会相信我？好，这里有3张地契，4把钥匙。我为官12年，所有的家当都在里头了。你收好。你现在想不通没关系，回去以后慢慢想，我担得起。哎，顾千帆，等等！哎呦，哎呦！啊！下次装也装得像一点。对你管用就行。你真的是真心的，真的愿意对我明媒正娶？还记得那晚我们在华亭县喝酒吗？我想，可能从那个时候开始，我就喜欢上你了。后来在暗牢里，我看到你平安无事的那一瞬间，我就想把你娶回家，好好保护你。你不是一直想当进士娘子吗？我怎么说也是2甲进士，嫁给我不吃亏。那你的仕途呢？你不要你的官声了。我的名声好听吗？你现在随便抓个人过来问一问，一个皇城司的库里，和一个曾经在教坊的歌妓，谁更讨人厌？这次是你主动的，想好了？君不负我，我必不负君。以后再遇到什么事情，你一定要给我点时间让我解释，好不好？萧薇的事情呢，我是真的没有骗你，只不过我跟萧家的关系太过于复杂，又跟皇城司的公事牵扯不清，所以一时半会不知道怎么跟你解释。我可以不问萧家的事，但是我真的太不了解你了。你可以随意调动你的手下，把我的一言一行查得清清楚楚，而我只能被动等着你出现。谁是你的朋友？我们好了之后该防着谁，避着谁，我都不知道。顾千帆，你有这么多秘密，我不知道你一个进士是怎么进的皇城司。除了你的名字，还有你的武功，我几乎对你一无所知。以前是以前，以后我会把我的事情慢慢都说给你听。再打！住手！爹，奶娘服侍我这么多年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她究竟是犯了什么错？你要下这么狠的手？您经常不在府里，从小是奶娘一手把我照顾长大。你要是把她打死了，我也不想活了。姑娘，奶娘，姑娘，别跟主人顶嘴了。是
是老奴贪了府里的钱财，该打该打。你怎么会？你怎么会啊？主人，老奴罪有应得，大娘，你怎么了？大娘，你别吓我，大娘！找个郎中来。来人，快来人！娘，那你为什么那么多地方不去，非得去皇城司呀？皇城司和三司禁军一样，都属于天子亲兵。在那里呢，只要你肯拼，升的就快。我父亲很早就离开我了，一直都是我娘把我抚养成人，但他是和离归家，不得入顾家祖坟，所以我得尽快升上五品。官上五品，便可以为其母追封诰命。有了诰命，你母亲就可以得享官级。改天带我去拜见他老人家吧。怎么，不方便？刚才你不是说不可以吗？现在那么着急丑媳妇要见公婆了。谁丑？我丑。你再说一遍。我丑，好吧，我说错了。真的不是每次我都想来打扰你们俩的，只不过宫中有旨，官家照顾投入公共化。我知道了，我马上去。帕儿姐，我们头没生病吧？平常耳力这么好，这10丈之内啊，我都不敢悄悄说他坏话。今天倒好，被我跟了这么老远都没有发觉。哎，帕儿姐，辛苦。行了，你们别闹了，我茶坊还有点事儿，我先走了。哎，等等啊，晚上先别走，等我去接你。好。哎，卖花喽，卖花喽！哎，娘子，买这朵十里花嫁给有情郎。接着哈。多谢娘子。什么事儿这么高兴啊？哎，你这石榴花挺好看的啊！高家的事解决了。告诉你秘密吧，欧阳旭跟高家娘子的婚事也没戏了。那就太好了。天道轮回，恶有恶报。掌柜的在吗？哎，我去。就因为欧阳旭倒了霉，就这么开心？哼，恐怕是因为和顾千帆又和好了吧？不是让你去买金疮药吗？怎么又伤成这样了？你哥呢？他不是我大哥，只是我同乡。他骗了我，我就把他揍了。小姑娘，力气还挺大。谁是小姑娘？你是小姑娘。女的就不能打人了？我还打断他一条肋骨呢。这会打人跟我还是蛮像的啊。挺厉害。那你又回来干嘛呀？你们这儿不是招跑堂的吗？这活我能干，我不要工钱，管饭就行。我葛招娣从小恩怨分明，虽然我是被人骗了才害的你们，但不管怎么说，这事儿我有责任。可是我没钱，只能用这个法子赔你们。我以前在家乡的镇上当过跑堂的，店里的活我都会干。话说回来啊，咱们店里确实需要添点人手，那也不能用他呀，万一他真的往差里下毒怎么办？我不会的，你们可以跟我签毒契，
我以后要是再使坏，要打要杀，你们随意。你们可别相信他的话，他闹事的时候演得比现在还好。我现在没有演，我是真心的。你手给我看看。你除了揍人，手上这些伤怎么弄的？卸货场，我一个人能扛40斤的货。你叫葛招娣，那你弟弟呢？我没有弟弟，我全家都死过。那你是一个人在东京？没错，家里遭了灾，哪有活干，我就上哪儿去。人家说东京赚得多，所以我就来了。我不仅能养活自己，我还攒不少钱呢。那你攒了不少钱，怎么不赔给我们呀？我本来还有点钱，我揍了人，我得赔药钱。因为这事儿，码头也不让我干活了。我做事勤快，会打算盘，我吃的还少，而且我还有把柄握在你们手里，你用我不比用其他人强。他说的好像也蛮有道理的。本来就是，这店里的事儿这次闹得这么大，你们要是把我放在店里的话，一，可以显得你们宽宏大量；二，可以让那个想要害你们的人有所顾忌，这不是一举两得的事儿吗？你这么机灵，上哪干活不行啊？为啥非要来我们这儿？因为你给我钱让我去买药，而且你说女孩的手不能留疤。我出来干活，最怕的就是被人欺负，所以一直装成小子。那些人有看出来的，有没看出来的。可是除了你，从来没有人跟我说过要爱惜自个儿。而且你们3个主人家，一个琵琶弹得好，不愁生意；一个力气大，破皮不怕；一个又很聪明，连我的底细都能看破。所以跟着你们，肯定不愁赚钱。哎呀，别啰嗦了，顾不过我一句话的事儿。那先试试功吧。现在就是。哇！麻利，有趣，划算。哎呀，盼儿，你怎么还没有盘完账啊？你忘了咱们还得赶紧去给招娣，去弄一身新衣裳，她总不能穿这身给咱们跑堂啊。有一笔账算错了，得重新来。要不你们俩带她去，我算完再回去。带回去算不就好了？就是，我饿了。啊？这年纪小就是饿得快。行了，那我们先走吧。走走走，让盼儿一个人清静清静，这样账也算得快些。小鱼真好吃。你等会儿，你刚才拉住我，是不是知道点什么？我今天第1天刚来，我能知道什么？爱说不说。我家乡有个表姐。关你表姐什么事儿啊？我家乡那个表姐啊，每次出去会情郎的时候，就和今天盼儿姐支开我们那个样子一模一样。哦，你可以的。哎，晚上有肉吃啊！肉摊在那儿，家里有。说吧，我爹为什么要打奶娘？别跟我说什么奶娘贪了钱，他管着我房里的银钱10几年，从未少给1分1毫。我爹已经很久没发过这么大的火了，要不是气到了极点，他绝对不会随意对家中的老仆用这么重的刑。奴婢，你以为只有我爹会抽鞭子？
奴婢不敢。快说！奴婢的娘之前就找过一个女人的麻烦，那个人跟欧阳官人定过亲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定过亲？欧阳他定过亲？是。这样还挺像跳驴羊舞的。你还挺处变不惊的嘛。那是啊，今天什么大风大浪都见过了，胆子自然就小大了。有些话我必须亲完你以后才有勇气说。什么事？不是真的，你听我说，我刚才在宫中呢，突然想到一些事情，我真的怕说出来惹你不高兴，但是我又怕我永远不说的话，你会更不高兴。其实我定过亲的。